11月29日，陈浩民老婆蒋丽莎在社交平台晒出自己生日聚会的合影，并配文：“谢谢老公和朋友们的悉心安排，感恩有你们的陪伴。”画面中，36岁的蒋丽莎画着精致的妆容，身材纤细苗条，少女感满满；陈浩民则打扮休闲，留着干净利落的短发，浓眉大眼，十分帅气。当天，蒋丽莎邀请了许多的好友参加聚会，其中邹市明夫妇也现身到场，可以说是非常热闹。陈浩民是观众非常熟悉的演员，他曾出演过众多经典的作品，俘获了不少网友的喜爱。蒋丽莎原本是模特出身，2011年嫁给陈浩民后，便将生活重心转移到了家庭上。婚后的她，5年中经历了4次剖腹产，为陈浩民生下1儿3女4个孩子，也因此引发不少争议。如今两人结婚10年，依然恩爱如初，令人羡慕不已。陈浩民也是妥妥的人生赢家，不仅事业顺利，还儿女双全。祝愿他们一家人永远幸福下去，也希望陈浩民有更多优秀作品。